没开小猪啦啦啦啦。平时呢，就是60%。我之前是上班要把手机给收了，然后8%进去，90%都出来。你等会儿，让我过来看一下，不是视频。就是要打很多个吗？不是，他钱以后就要打的话，就直接可以了，就不用再。那个好好看啊、哦。嗯，把它压一下先。可以打书包吗？可以哟。我去看一下我书包。搓揍了。不掉就好了，管他揍不揍。对呀、啊。这样搓就能掉啊？那这个衣服太假了吧。就是拍上去，搓都搓不掉，刮都刮不掉，要不要拿把刀来？